去年你可能还能靠多开浏览器加小心操作撑着，但今年你会发现，账号越来越容易被风控集体拉闸。不管是做跨境还是做海外社媒，只要是多账号运营，那就要不断切号换环境，非常耗时。而真正跑得快的跨境人，其实早就把这些事情交给工具了。Wow, Excellent! XPower 它本质上是个把账号运营拆解成独立设备加自动流程加可管理系统的工具，能同时做到设备隔离、网络隔离和浏览器环境隔离，让每一个环境都像一台真实独立的设备一样。不管是跨境电商账号批量运营，还是运营多个海外社媒账号，助力营销广告投放，独立站外引流，提升销量，又或者管理多个跨境收款账号，安全便捷达成交易，都能够有效避免多账号因为相互关联而导致封号。使用方法也很简单，先选择新建浏览器，可以自定义多种浏览器指纹，包括 Chrome 或者 Firefox 内核、账号信息、代理、账号平台等。代理的话，可以在代理管理的更多资源处自行选择纯净稳定的代理 IP， 其他设置没有特别需求的话，也可以按默认设置一键创建。在环境管理界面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创建的环境了。窗口同步也是很多用户好评的功能，不仅支持 Windows 和 Mac 双系统，还可以实现一个窗口操作多个窗口同步执行，包括鼠标、键盘、插件等操作都能同屏或者跨屏同步完成。同时支持自定义窗口大小和排列方式，在文本管理处可一键清空、粘贴，并模拟真人输入内容。标签页也能统一管理，支持多窗口同步打开指定网址，大幅减少重复操作，提高整体效率。RPA Plus 主要的功能是可以自动完成像浏览商品、添加好友、点赞等重复机械的工作，提高自身效率。我们在流程管理处设置好流程，回到环境管理界面，勾选要执行流程的账号，再点击 RPA， 选择已经创建好的流程确认，这样就会自动开始执行进程了。如果自己不会创建也没关系，可以选择模板商城一键创建。详细操作和功能可以查看我的往期视频。最后来看一下团队管理功能，在成员管理中可以对子成员进行新增、删除和修改，并按需分配不同的功能权限，避免误操作。同时，所有操作都会被记录在日志中，可以随时查看成员的使用状态和操作记录，方便统一管理，也有助于降低团队运营风险。如果你想做矩阵账号又不想踩风控，或者想提高效率，欢迎体验 XPower 主浏览器，解锁不一样的多账号管理体验。感谢你的观看。